你自己跑回来，还把老公丢在江西了。再来看一下，受伤了还，这只鸽子受伤了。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你看，上笼的时候，上一关撞伤的，去驯放的时候撞伤的，缝过线的这里。哎，瘦了，瘦成这样子，你的小命保住了哦，哈，能回来啊，第3天回来的，哎，那个白花的就在江西了，去那边做上门女婿了，哼，多少个了？现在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。14只啊，给他们吃。看一下他昨天回来的拉的粪便，算是慢慢成型了，应该都是没问题了。这个，其他的，这边看一下。都还好啊，应该都是恢复了。OK， 不知道放哪里有这些鸽子。秋赛又要来了，这个32昨天回来的，你看它不吃。吃不习惯吗？别人喂的太好是不是？嫌我喂的太差了，不吃了。没下雨，现在天气很热啊。集合了，集合了！下了1个多月的雨，终于停了。我发现很多鸽友，那些鸽子。是长鸽痘啊，还有那些单眼伤风之类的。我这里还好吧，没什么事。小鸽子基本上都是健康的，大鸽子也是啊，现在都在赶蛋了。鸽子也在换羽了，现在是鸽子的换羽期哦，很脏，换一下也好，到时候又干干净净了。都在喂崽，喂得很脏。那只受伤的那只鸽子已经不见了，不在这里了。我也不知道它啥时候飞走的，反正已经没在这里了。已经飞走好多天了吧？我都好几天没看到它了，不知道它有没有飞回去啊？如果到别人那里，可没有像我这么好啊，可能被别人下锅了也不一定，可能完全好了它就飞走了。这小鸽子出笼了，你看它自己跑出来的。那里一只麒麟花，这换羽换得很难看，本来就脏，再过1个多月就好了。我以为鸽子在换羽期间它是不下蛋的，可是它，你看都在赶蛋，都在赶蛋。换羽它也下蛋，冬天它也下蛋，一年四季都在下蛋。一年到晚没停过，这回真的要吃蛋了，下了就剪掉。夏天很多鸽友最烦恼的就是蚊子，其实不用点蚊香的，就拿个蚊香叶插在鸽舍里面就可以了。蚊香叶比较耐用，蚊香的话你一卷一下子就没了。点了这个蚊香叶之后，它身上不会有鸽蝇啊。像蚊子的话，鸽蝇的话，就那个蚊香叶就可以了。我的鸽舍也不是很大，但是很脏。其实我的鸽舍是很脏的，但鸽子没有什么问题哦。我这么宽就点了这1个就够了，这一瓶可以用很久的。这鸽子基本上都是在孵小鸽子，也有准备下蛋的。你看这只回笼了，这几天就要下蛋了。
赶紧换雨吧，太脏了。这鸽舍不一定要很干净啊，有些人有地网也没什么用，你鸽子照样生病是吧？我这脏脏的环境也不见得有什么问题啊，鸽子还不是照样出吗？我的小鸽子照样也健康啊，是吧？这只花里胡哨的叫什么颜色啊？这是啊，灰不灰的？还有一只在那边，不知道叫什么颜色。这种孵出的小鸽子越来越花了，奇葩！这一只，还有这一只。昨天我已经捡了4对鸽子蛋了，今天看看有多少对可以捡的。假蛋换真蛋了，不让它孵了，不能再出小鸽子了，没那么多给它吃。这对麒麟花的蛋可以捡了，刚下棋的。我放2个假蛋给它。这里有一对，来还2个这个给你，你别打我啊！这个我就拿走了吧。哎呦，别打我！这个又在下蛋了吗？下了没有？还没有。这个又准备下蛋了，这个还在换羽呢。这里一对下齐了没有？只下了1个，那等明天捡咯，明天它就下齐了。这只白鸽子，看它的尾巴下垂，应该是要下蛋了。今天下午，这只公鸽子就是配的这只白的，这个白鸽子有点秃头啊。是只珍珠眼的白线鸽，今天就捡了4个蛋，昨天捡了8个蛋，还在陆续下蛋呢。太多了，鸽子太多了，喂不过来，所以不让它孵了。捡来吃掉吧。晚上上来看鸽子，居然来了一只天骆，我看它这边眼睛有点问题哦。先看一下啊，你看到没有？它这个眼睛有问题啊，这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拿个棉签把它擦一下，看一下，再滴点药水呗。有一块好像是假肉一样的东西，怎么回事？你看，会动里面啊。这只鸽子不知道是哪里的啊，这边没盖章的，这一边有一个，你看已经花掉了，看不清楚。这个有个电子环啊，这边是风环的。给它眼睛滴点药水吧。好了，先放着。这晚上上来养鸽子，看我发现了什么？那只之前受伤的鸽子，它又回来了。它已经走了很久了，你看。这一只黄色的脚环跑回来了，很瘦，瘦了很多，但是它脖子的毛还没长齐哦，不知道去哪里来了。但是它真的很瘦，看起来啊。
抓来看一下吧。啊，咱们去看一下。这段时间我也不知道他在外面，经历了些什么。他有没有回他家里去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他现在瘦了很多，很轻啊，这太轻了。这骨头呢，看一下他的骨头，你看，尖的，没什么肉。看一下他脖子的羽毛啊，别动，你看还没长好。伤口已经完全好了啊！他这段时间真的，他不知道去哪里了，变成这样子，他居然还回来了，那就先养着他啊，让他恢复吧。他太瘦了，他素囊一点东西都没有。好了，把它放笼子里面，看它饿的，拼命的吃。我也不知道它有没有回去它主人那里啊，但是看到这种情况的话，应该是没有回去了。你说它跑哪里去了呢？已经有半个多月了吧，应该有吧。它又飞回来这里了。啊，先养着它吧，好吧。既然你不回家，我就留着你吧，帮你养着。太饿了吧，这个。因为我很晚才下班了，所以晚上上来养鸽子。还在叫，拼命的喝水。刚才好了，它吃饱了就走了。这只受伤的鸽子回来之后，给它放了一只母的进去，秒配，直接就配上了。我以为这只是公的，原来是母的。配上了，现在直接给它开价试试，看能不能回来。配对成功，现在把它放出来啊！那个母鸽子已经走出来了，公鸽子还在里面呢。放它们自由啊，不能老是关着，放它们出来活动，它要走就走，不管它了。已经出来了，他们两个自由了。这个公鸽子还是挺旺的啊，它想要踩背了。哼，太兴奋了，好久没飞了。之前这只母鸽子眼睛受伤了，它们两个现在在一起。那两只鸽子已经跟着鸽群飞起来了，就是不知道等一下落下来的时候还在不在哦。下来马上就喝水了，这天色马上就暗下来了。没看到他们两个哎，回来了没有呢？还是没有看到。跑回来了，这只母的，公的已经进去了，一下子就跑进去了。这个母的还没下来，它不敢下来。公的一下子就飞进去了，一下子从这个门飞进去了。
现在已经晚了，鸽子都马上进棚了。哦，下来了，下来了，下来了，你看，回来了，看它会不会进去啊？因为我这个门是常年没关的，都是开着的。那公鸽子已经进去了，哎，要进去了，哎，回来了，进去了。公鸽子已经进笼子里面了。这个母鸽子还在这里下面，这一只，它可能不知道回这个笼。它知不知道回去呢？如果它知道回去的话，它就已经可以开家成功了。这个公鸽子就知道进笼，因为它一直在这个笼子的。这个母鸽子就跑到笼子底下了，那个角落那里。这样算是开家成功了吧？好了，不管它了，走了。这只母天骆很早就飞下来了，那个公鸽子还没回来，好几天了，还在这里不会走嘞，没下蛋都能开家。那只公的还在上面，老是在那里叫。这家伙下来了，好，进去了。这些鸽子都回来了。这两只天骆已经进笼了，你看，进笼里面了。它们知道出去，知道回来。隔壁的母鸽子在孵蛋呢，差不多出了应该。我发现外面来了一只白条的雨点，这一只是我自己的，还有一只哦，这只黑的不是，在上面，哎，飞哪里去？哦，下来了。还有那一只是我自己的。这大傍晚的来了一只这样的鸽子，我以为是我自己的，带白条的雨点，是毛角的。先抓到外面看一下，这里光线不太好。这只是什么鸽子呀？好像不是信鸽吧？毛角的，你看。没带环的，白条，应该是只雌鸽吧？啊，这个眼睛，好了，出去喂鸽子就走了。这奇怪了，一来两只，你看这种颜色的是我自己的。来了一只很像，看到没有？也是脖子有一点点其他的杂色。好，抓去看一下。这只鸽子好像被人关过，你看好脏，但翅膀也很烂，你看这个绑条烂成这样，两边都是，你看身体很脏，这个翅膀都是烂的。这个有带环的，你看有个识别环，还有一个脚环。这是什么眼？这是沙眼吧？这个眼睛周边怎么像充血了一样？我摸到它的龙骨这里是塌陷的，这里塌下去了，这里，你看，这里凹下去了，瘦就不会瘦。应该是被人关过的。好了，走了。现在是傍晚5点多，还是很热哦。开始喂鸽子了。
这天气太热了。有什么东西飞过，鸽子有点怕。这里经常有那个白鹤从这边飞过去的，鸽子经常害怕，以为是那个鹰过来了。这一大群，太多了，又出了好多鸽子。这天气这么热，还出鸽子。去看一下那些小鸽子啊，这里刚好10只小鸽子。这2只，这个是元宝的小鸽子，只出了1个，是让其他鸽子孵出来的，也让其他鸽子喂。这一只的话是红萼线，那个母鸽子是头窝蛋，只出了1个。这2只是淑女的小鸽子，毛脚的，你看。嘴巴也是短短的，短嘴巴，看，这2只是一对的，可能是瓦灰或者是雨点吧，这2只。这2只是一对的，这2只是一对的。我看这个怎么翅膀是黑的，其他都是白的。2只都是一样的吗？人家是白条，它是黑条。这些小鸽子都是分开喂的啊，不是同一个父母喂的。有1只是给其他鸽子喂，因为种鸽太多，不想出太多鸽子。它们下蛋是时间差不多的，然后另一只就放到另一窝。每一对都是单个喂的，体型都是差不多的，一样的。好了，现在把它们放回去。这下面在修轮胎，搞得动静很大，鸽子都被吓到了。让它们飞吧，不管它了。现在太阳下山了，走了。抓个天路来看一下。来了，看它。麒麟花抓不到呀！哎呀，抓到啦！这只麒麟花跟我家的长得好像啊，看一下，沙眼的，是只雌鸽，还在换羽哦，看一下。好像有点瘦诶，这骨头有点尖，看起来是吧？有一点尖尖的。这个环是不是？看一下，这是电子环，电子环也是有分环的。是不是被人拆过？这个看一下它的这边的脚环哦，蓝色的环，不是今年的鸽子。麒麟花。放你吧，像不像？这只是我的，那只不是，太像了这个颜色啊！我现在把它放了，它也不会走。它是什么时候来的我都不知道。我看到这个颜色一模一样的，它在那边，就是这一只。它好像在这里住了很久吧，它对这里很熟悉一样的。你看，这只是我的，
像不像？也是沙眼的，一模一样的。打起来了。这只是我自己的。这只鸽子已经进来了，昨天刚扫的地面，现在又这么脏，明天又得扫，太脏了。走了，鸽子家飞了。我刚才发现对面楼顶上有一只鸽子飞下去了，现在看不到了，好像不是我的，是只瓦灰的，看起来有点远，看不太清楚。我的鸽子都在哦，等会它应该会过来的。我家鸽子这么多，它会跟过来的。等一下上来看一下。现在先把自己家鸽子喂了再说。这些鸽子太会吃了。抓只鸽子来看一下，研究一下，有没有愿意的上来？来，你了，你了，看一下。羽毛换得比较漂亮了，现在还没换好，还有多少没换？这个绑条顺一点的。放了，再来一只雌鸽看一下。好，就这一只了。这是一只晚灰的，自己家鸽子出的。雌鸽，这回已经换好羽了。世界之大，人生要去飞。然后已经换好了。这个很胖，太胖了。好了，帮你啊。那外面来了一只好脏的鸽子，你看，在那铁皮那里啊，两个脚都有脚环的，好像走起路来有一点毛病啊。啊，你看，看它进不进来啊？已经抓住了啊！这个主人养了这只鸽子也太差劲了吧！你看它的羽毛养成这样子，这个这么脏，还有这脖子下面的毛都没了，你看，这个不知道怎么养的，但是你说它养的不好吧，它又养的不瘦，你看它的肌肉，你看又不会瘦。但是这个羽毛就长得好差劲，这么脏，翅膀也是，你看，感觉烂烂的。尾巴也是，太差劲了。鸽子就是不差，就是被它养了，羽毛不亮，但它的眼睛还是挺亮的。是吧？是一只雌鸽来的。这鸽子会不会有病啊？你看它鼻头
它有病，先笼子关着，不能放它出来，不然传染到鸽舍，全部鸽子生病了。先委屈它关在这里了，好脏这个。好了，走了。